赚钱百分百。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听在德州中文台今天这个阶段带给大家的赚钱百分百，我是胡美健。在今天我们又一次有机会和翁杰忠翁教授啊一块儿带给大家我们接下来的节目，那么也希望借由翁教授在这一个国际金融方面的这个经验和学识啊，和大家能够有好好的和我们的听众朋友一块儿来看一下多变的世道，多变的国际社会在未来会是怎么样的发展。欢迎朋友们一块儿收听。翁教授你好。哎早。哎早。哎突然一下没声了，吓我一跳，我以为电话断了。我一直没走，一直在这边。哦、oh, ，OK， 那显然我刚才的声音不够大，那我赶快再大叫一声。啊，真的什么都没听到啊！哎，真的、啊，我们这是那可能这个真的是我们这个电话线啊。我是现在什么都高科技，高科技一出了问题呢，还真的不知道怎么办呢。我想接下来，哎，翁教授，我想请你来谈一下，我们还是要按照往例吧，因为你在 St. Thomas 大学这金融系主任，然后你也是金控师，用这样子又是学术，然后又是产业啊，我们说市场方面的两种不同的身份、不同的角度来看，我们现在这个。我们不讲别的吧，我们就讲美国吧。通货膨胀跟这个看起来，Fed 还会要继续，今天应该要公布了，大概要继续往上升了。这个，利息现在继续上涨，通货膨胀有没有到头的时候？现在坊间有很多的传言啊，很多的传言说现在粮食要涨个3到5倍，然后呢，会不够，然后还要大家赶快，甚至于传言要囤积粮食。所以现在到底未来我们是要拉警报了吗 ？OK， 今天大家，我想大家所有的焦点都放在这个中央银行的这个升息的宣布嘛？对，那。刚飞马说的没错，就通胀这个东西现在还在居高不下嘛，有点怎么讲？从过去的3、4个月吧，从大概8月多到现在，好像蛮 stubborn 的哈、哦，就是说还是留在了8.8%。所以这个中央银行也是有点，我觉得他们也觉得有点意外了哈、哦。所以今天升息3码是没有悬念的啦，今天升息0.75%是一定的嘛？1%哇，我觉得。我们不敢说100%了哈，没有说是吗？我99.999，我们看到就是要再升0.75%。OK，、啊、是这个大家都已经接受了。事实上，对，也就是说把利率要推到差不多4%左右。其实第一个就是说，我们也不要太过，当然这是一个这个股票市场已经把这个0.75%的加息已经把这个价钱已经反映出来了。所以也就是说，今天因为其实我之前跟一些朋友在聊天啊，昨天在聊，就是说，哎，明天升息7.75%，那会不会股市狂跌？然后这个，然后去反映这个升息。其实我们一直讲，就是说股价是反映未来嘛，股价是反映未来的大概6到12个月，甚至于18个月都有可能啊。也就是说，你现在要之前要升息0.75%，股价已经反映出来了。嗯哼。说今天如果真的就升0.75的话，其他没有其他因素的话，股市应该是持平的。那如果说万一中央银行这个给大家一个惊喜好了，惊喜还是惊吓就不知道了。5%，那我觉得可能性非常低了哈。但是如果说了0.5%，哇，那股市马上破表，马上冲过这个 ceiling 了。嗯，那当然相对如果说它升1%，哇，那不得了，那简直是这个哀鸿遍野。所以我们今天看是 0.75， 但不是 0.75 本身的问题了。其实今天这个中央银行升息之后，他们所给的一个总结，就是说接下来怎么样，接下来会不会再升息，那而且升多少，然后多快，然后什么时候停止升息。所以我们就是说目前的看法就是说今天会 0.75， 然后12月会 0.5， 就2码。嗯哼，那这是好事，就是说那表示他已经开始在 slow down 了，他已经开始有一个转折了。OK， 就是说升息的力道
它还是升了，可力道开始减低了。从今天这个月的 0.75 到12月的 0.5， 我们希望这样子啦。然后接下来明年的2月3月再各一码 0.25 0.25， 所以最后就达到他们所谓的最高点的5%了。对对，明年的3月、就目前我们希望看到是这样子，明年3月 5%， 然后那就是青冈上高原最高点的、然后慢慢我们希望就是往下走了。这是目前我们的希望看到是这样，那中央银行看到也希望是如此的、所以呢我们要看这个未来的经济数据怎么去建议怎么去走，但是目前看起来是这样。那通胀本身就是说 8.2% 的话呢，是有一点点这样的力道是有点慢、好像它已经在这好一阵子了呀。但是我们也慢慢看到一些经济的数字出来、就是说你看 mortgage rate 已经到 7% 了嘛，对，买房的意愿现在就是说买方卖方不像去年嘛那么疯狂了、没有像那样子乱那么疯狂了。对对对对对，那你看到这个汽车就买新车啊，这个 auto loan 这些东西慢慢也慢慢的 slow down 了。然后所有的就是说公司的这个工资的成长，工资还是在成长，因为我们知道这个 pandemic 嘛，有这个 shortage 的问题，所以 labor 所以工资还是有在成长，工资，但是它成长的速度变慢了。十月跟九月比起来它变慢了，九月又比八月慢，所以呢这些都是好现象。再加上就是说，如果我们一直想，如果俄乌战争什么时候停下来了，好像粮食这些很多的这些原物料粮食都可以受到缓解。俄乌战争如果真的能够 call off 能够停的话，对，就是说如果俄乌战争在如果说有这个双方达成协议的话，再加上 COVID-19 现在慢慢已经到了尾声、对，那再加上中国这个二十大之后，他这个希望就是他清零政策会稍微有点做修正嘛，修改。那这样的话呢，他的整个经济活动力又起来了。那物流的，我们要就物流也是这个物流的这个 disruption 嘛 ，supply chain 的这个 disruption 也是通胀猛涨的原因之一嘛。对，物流这东西慢慢开始通了之后，所以我们一切目前看到的都是好的方向了，就是说。这个物流的要通了 ，COVID-19 到要快结束了，哇，已经到非常非常的尾声了。然后呢，希望俄乌这个已经搞了是吧？九个月10个月，就这已经不是战争了嘛？这根本就真正的战争打那么久，从三月打到现在哈。所以呢，所以看起来就是说，中央银行应该有能力在12月的时候呢，把这个。利率呢调高了，那个利率的这个力道跟速度放慢，所以只升0.5%。所以到12月份，就是下个月，它再升的话，只是升就是不再三码了，不再是应该就是降下来，升为两码。对，然后明年的话再一码，明年再一码。那也就是说，到那个时候利率是5%，其实现在基本上就是一个拔河了嘛。就是说怎么讲，我们希望看到就是说利率往上走，然后通胀往下掉，那现在走到5，通胀从8跌到5或4，那当然他的预期就是说他的理想状态是2啦，但是我想3他是可以接受的啦。所以就是说，那我们现在讲股市了，股市呢只要在通胀往下走的情况之下呢，因为现在是这么讲，就是说他升息到 5% 是已经 priced in 了，就是说股价已经反映这个预期，就是会涨到5，所以呢如果真的往上涨，就今天 0.75 12月 0.5 都没问题，对股市来说不会有负面的影响。但是呢如果通胀呢能够往下掉的速度快于这个中央银行的预期，或者说快于股市的预期的话，股票市场是会有一个很大的一个正面的反弹的。可是我们看嘛，你看10月份才从10月我们就整个十月份吧，那个道琼就已经一个月就涨了15%吧。就是当然这是在跌了很深之后了哈，现在已经回到了32,000多了嘛，快33,000了嘛。那 SP500 指数在十月份这一个月也有差不多也涨了差不多8%嘛。NASA 是最少的啦，好像只有3%吧，3%3.几是最少的哈。
但就是说，因为他们看到就是说，希望开始会调息的力道变弱，然后呢，调的那个幅度变小，从0.75、0.5到0.25，那事实上慢慢看到的趋势是这个样子。OK， 那么想问一下温教授，因为现在通货膨胀还是居高不下，而且就像你一开始讲的很 stubborn 啊，是这个停在这个地方似乎不怎么动了。那我理想在 Fed 方面，当然理想方面是2，或者就像你讲的3也是可以接受的。那么这样子的调整在接下来，你看现在已经是11月了。我们在10月份还是 8.5 这个通货膨胀，还剩下11月、12月、1月、2月，我们这个要降下来，降到不管不想降2，降到3，大概需要多久的时间？如果以理想来看，是否它明年往上调一码一码，到了这个调完以后，我们就应该已经 drop 到3了？那这样子看起来也不过只有11月、12月、1月2，这也不过就半年不到的时间，有这么快吗？其实，编码这个问题就是他们中央银行每天在问的问题。哦，跟我一样哈，我也在问。包括 Jay Powell， 应该这么说吧。我们从去年的2021的11、12月说没有通胀，到今年2022的3、4月、4、5月说，哇，我的天哪，8%多。是涨得非常非常猛的嘛？嗯，那当然我们都知道涨得非常猛的几个重要原因嘛，就是我们这个 COVID 这个当中的这个 QE 嘛，这个 easy money policy 嘛，这个 COVID-19 的问题嘛，这个 supply chain 的问题嘛，这个中美的这个贸易的问题嘛，是俄乌战争全部加起来嘛，所以突然之间蹦一个到8%多嘛。那当然我们是从物理的角度了哈，物理的角度你可以上去的多快，其实下来的速度也会比较快。如果它是慢慢累积上去，说3年5年要累积上去，那你要下来可能也要同样的类似的这个时间嘛。那这一次这个情况是有点比较特殊嘛，它从我们之前的1%多的通胀到8%多，几乎在几个月之间就发生了嘛。所以就是说，接下来它跌下来呢，我们也希望说会有同样的力道往下跌，因为加上政府。就是说，像增加这个做调息这个动作，所以呢，没有一个时间表，但是呢，希望吧，就希望在3月到6月之间吧，可以看到明显的下降。那如此的话呢，中央银行在3月份开始可能就开始会降息了。我们现在希望是说，利率调到5之后停在那边，望望，然后哎，有戏了。通胀开始已经有明显的去反映这个调息的这个功能下降的话，那利息接下来有可能会往下降，所以呢，预估吧，对吗？如果预估的话，就是希望大概在差不多明年6月的时候，就是说明显的看到通胀已经有到一个可以 control 的一个范围了。Okay. 现在最怕的就是说 control 不了，因为我们要知道有一个问题，就是说如果通胀不断的涨或涨或不跌的话。那个中央银行没有别的选择，只能再调息。那这时候就不是只有5%了，那就不是只有5%了。那调息的同时呢，我们要提到，当然这是有点复杂，就是说所谓的我们这个 deficit 的问题了，我们赤字的问题了。因为当联邦政府在做 finance， 在 issue 这些政府的公债的时候，当你利息越高的时候，你付的。越高的时候你付的利息要越多嘛，是，那你利息付的越多，你的这个 deficit 就越高嘛，那你 deficit 越高的话，基本上对你的经济是不好的嘛，所以我会有负面影响，所以这些种种他们都得把它考虑进去，所以这东西不是说单方面的说啊就调利息然后通胀下来这个问题，而是他所有的货币政策跟财务政策都卷在一起了现在。所以呢，总的来说就是说希望在明年的3月到6月之间可以看到明显的有所谓的通胀受到控制，然后呢给这个中央银行有一个可能去开始降息的一个空间。那从那个时候开始的话，如果从那时候开始的话，那美国的股票市场开始就是要一路长红了。所以呢，大家股市来讲闷了很久了嘛。今年的年初闷到现在。是。但是你看嘛，
明显的例子，我们刚刚讲了十月份道琼一个月涨 15% 嘛，嗯哼，所以就是说接下来当这个利率涨调利率的这个动作停止，然后通胀受到控制之后，其实我觉得是蛮可怕，这个能量累积会蛮可怕的。 OK， 哎，我有一个问题，因为在我们在 COVID 的时候，我们晓得啊，这应该来讲啊，美国这个财政部印了不少的钞票出来，这个钞票多印出来了以后，当然大伙荷包里边的钞票越来越厚，那个时候窃这个欣喜啊，大家都窃窃欣喜，好开心啊。可是钞票印出来后，现在就是也要尝到它的负面的效果，这负面的这就是我们所谓的通货膨胀。那么是否在如果说这样子的情形，如果通货膨胀不降下来的话，继续下去的话，财政部还会再印钞票吗？还是说要准备要回收一些钞票，然后把它用这样子的方式来降温呢？对对对，这个好问题，好问题。那其实通胀就是我们就说它这个就 COVID 当中嘛，嗯哼，嘛 QE 次、两次、三次钞票1200、1200、1200这样发嘛 ，PPP 啊什么的、嗯，所以呢，通胀的主要原因之一嘛，其实是一个很大的原因的、啊、哈、哦。那但是呢，就是说，美国在通胀的同时，哈，全世界也碰到同样的情况了嘛？我们看到了嘛？全世界嘛，不管是亚洲、欧洲、中南美洲，全世界都受到这个美国通胀的影响嘛。嗯哼，影响原因就是因为美元在这个做所谓的连结嘛。嗯，因为所有东西如果做美元计价的话，或者用美元交易的话，那通货膨胀起来的时候，那其他国家的通胀跟着也起来了嘛。所以我讲的意思就是说，这一次的 QE， 我们就直接从 QE 造成通胀的这个情况来看的话，其实很大一部分通胀的问题是全世界其他国家买单的，不是只有美国在承担这个苦果而已，而是其他多全世界的国家都在替美国这个通胀的问题做所谓的尝这个苦果吧，要分担嘛，我们这个有福同享，有这个有难也要同当啊，不都是这样子吗？对对，所以我们上一集有聊到说美元强势，美元主导是这是很重要的一个前提，就在这个地方嘛。如果大家如果开始不用美元了，放弃用美元计价了，开始用其他货币了，那你这种 QE 就不会有那么有效了嘛。嗯，因为你这个 QE 所有通胀问题全部都挤在国内了，那基本上不是 8.2% 了，是 82% 了。 OK 对，所以那所以刚刚佩华讲说，要不然那现在要不要旧经济再印钞票？不可以了吧？你现在再印的话，基本上你又这个火上浇油了嘛，对不对？嗯、当然，我们刚刚聊的嘛，你再印的话呢，然后因为美元这个是全世界这个共通货币的这个前提之下呢，80%、90%甚至95%以上的问题又流窜到全世界各其他国家去了，但是美国还是会承担一部分的问题嘛。是、嗯，所以现在他们基本上就是一个最大的工具，就是利率， okay. 利率。所以为什么今天那么重要？然后调息之后 ，Jay Powell 他做的一个报告更重要。我们今天要从他的报告里面去看说，他们觉得通胀能不能迅速的控，就是说这个接受控在控制当中了。他们觉得是不是需要继续的很 aggressive 的去这个升息，今天升完息之后，我们要就拭目以待。嗯，好，这个拭目以待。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先不讲美国了，美国这边我们大概今天看起来是升息，大伙都有心理准备，也准备好接受。只是呢，他如果不是升个三码，他给你来再多一点点，市场就完了。啊，如果是嘛，那就不得了了。对，往下的话，那大伙就。那就是惊喜了，那就是今天要掉馅饼下来了。好，我们先不管美国这边，我们想请温教授来谈一下，因为呢，以国际的这个形势来看的话，在中国方面清零的政策还是目前还在持续下去，但是中国对世界的影响，因为人口的众多，它这个市场是大是这个。
所有中国以外的全世界都在都想要进去，都希望能够能够有利可图啊、可以在里边生利润的。那想问一下翁教授，中国现在的这样子的清零政策下去的话，对中国来讲或者对外界来讲，这个关门政策是为了储备更多的力量，在未来一下子打开爆发出来，大家措手不及，还是这个对中国来讲，这个很多的外资现在开始就是我在那边可能没有办法有足够的人或者生产，所以都撤掉了，所以这个要怎么看？所以我们刚刚说物流嘛，物流的问题就 supply chain disruption 的最大问题之一就是中国嘛。嗯，那中国现在全世界的一个制造的大引擎之一嘛，所以在 COVID 当中，从2020到现在，所以现在就希望就是说它的清零政策能够有所修正。他如果说继续维持这种零容忍政策的话，我觉得这个物流的问题要解决就需要一段时间了，因为我们现在看哈，我们现在还是很多东西哈，那个物价高居不下嘛哈，嗯哼，对，像我们你看去 Walmart 去什么去什么什么什么 CVS 什么，你看这些东西很多就是说中国来的，因为物流的问题嘛，全部涨，有些涨了10%、20%、30%，甚至于100%都有嘛。所以呢，佩德拉说的没错，他们如果继续维持这种零容忍清零政策的话呢，那工厂也不能这个正常运作，然后外资慢慢也会有所这个也觉得说这个会在那边有问题会撤资，所以呢如果是维持那种清零政策零容忍政策的话，我觉得就是说从物流的角度来看的话还是不会通的，就是说速度会非常非常慢。所以现在我们的希望就是说如果中国做一些调整，嗯，然后就是说开始物流有这个畅通的这个情况，然后呢再加上就是说其他的一些这个货币政策，其他这些这个调息嘛，所以基本上呢希望这个通胀会降下来。所以这次通胀要不要下来，其实跟中国跟俄国其实俄罗斯其实有很大的关系的。嗯哼，所以这个我们在未来的话，我想要继续往下，要多观察，要再看一下。那么我们这个在美国来讲的话，虽然我们要有国际观啊，能够看全球看未来的发展，不过目前来讲，我想我们还是先把我们自己这一边的荷包，然后我们自己的经济先要能够稳妥的能够掌控一下，能够安排一下比较好。因为联准会今天的公布之后呢，11月出来了，12月是不是降到2码？下明年是不是1码？然后就像翁教授我们在今天所谈的、所做的一个分析，在明年也许在4、5月以后，然后通货膨胀降下来了以后，利息在那个时候也可以慢慢的回降下去，大伙那个时候又可以意气飞扬啊。那走在路上那又是意气飞扬，蛮精准的希望了，那个时候那就不一样，那又是抬头挺胸扬眉吐气的时候了。对对对对对，特别就是说有这个投资的朋友啊，这个时候其实 OK 的，很 OK 的，因为我们都有感受到这个股市狂跌的这个几个月的情况嘛，是刚聊的嘛，你跌多快涨的就多快，所以呢当这个通胀一旦到了这个可以接受的程度的时候，然后开始在停止升息或开始降息的时候，那是很可怕的，是往上冲的力道非常非常可怕。OK， 所以这个就是要提醒大家特别的注意。好，那么在今天我们和翁杰忠翁教授的赚钱百分百在这儿要告一段落了，8:58，再一次谢谢翁杰忠翁教授所带来的讯息。翁教授，咱们在下个月最后2022年的最后一个月继续空中再聊了，下次见。 好，谢谢您，谢谢，下次聊，可以，拜拜。